那个前辈哈，这就是没去点他，就让他顺着因缘走，这是对的吗？您觉得？你看后学的也是这样子。你说针对马督办来讲，就是明明知道他师傅 OK， 可是他还是对他好了，但是不去点他的不好。那您觉得这样子是 OK 不 OK？ 顺着这个因缘就让他这样。或许听咧讲吼，是这种天下间的代志吼，唔是单纯咱用圈跟叉吼来判断这样代志。咱先来讲到这个，伊这篇是拄我好，除了马督办以外吼，是这个王凤参这个张亚轩吼，大家回想一下吼，伫咧进前这个张亚轩啊，张亚轩就要饲这个王凤吼，这个港病的功夫是真的也是假的，所以伊介绍王素成去港病，啊介绍王素成港病吼，这个。王凤仪去甲讲病讲好伊了，结果问讲啊，伊是有开什么药啊，互你食，啊是开什么符啊，互你食？结果这王素成甲讲无了后，这个张亚轩才对着这个王凤仪，才开始产生着信服，开始产生着信服，产生信服了后，然后这个张亚轩去问这个王凤仪讲啊，你讲病。用什么种方法？用什么种的这个对疏心法、顺心法、养心法。也就是讲，今仔日认真讲来，这个马督办因妈妈伊的病会好，除了伊拄着王凤仪以外，上大的因素是安那？伊的心。伊的心，伊的心有达到着王凤仪所讲的这个疏心、顺心跟养心，疏心、顺心跟养心。那无伊家己本身按咱第一篇看到即马105篇，每一回王凤仪咧甲讲病，拢是对方按内心内底真真正正感觉家己的问题伫咧倒位。感觉家己的这个罪过，伊愿意去忏悔，愿意去改过，对伊过去的行为所做的唔对的代志，伊确实产生着忏悔、忏改过心，迄个病才好去，迄个病才好去。但是伫咧遮内底，除了迄个心以外为什么头先咧讲这个疏心法？疏心法是安那？因为生重病伊伫咧这个疏心法内底伊讲因为所有来请王凤仪去讲病的人，拢是依然绝症，拢是依然绝症去找真侪医生来看拢有效，但是人对着咱的所讲的这个生死人对着这个生死是上歹突破的一关，所以生死。大这个经典内底讲生死化啦，生死化哎呀，所以咧，因为对着这个病要好，所以产生着一个心，迄个心内底，只要伊病来好，什么种的方法，伊拢愿意落去听，愿意落去。愿意落去听，愿意落去做，所以咧，这个疏心法是在对方真正伊感觉讲伊需要别人来甲救的时阵，这个疏心法咧有效，这个疏心法咧有效，所以王凤仪咧用的方式，拢是用即种的咱所有这个自然方式，当这丛树啊，当这丛树啊，伊会紧顶真条的时候，咱硬要去扳去丛树啊，认真讲啊，空手白棍要救迄丛树啊，要救来是无可能，
是无可能。但是当这丛树啊，它微微可及，它需要我们去扶它一把。迄个时，咱安那来种这丛树啊？伊才会去顺迄个神，才会去顺迄个神所以，甲马拄办因妈妈讲病，是用马拄办因妈妈即个重病，伊愿意为着病了好，伊愿意来接受着王凤仪所讲的物事。王凤仪嘛讲甲互伊心服口服，按舒心、顺心、养心，讲较互伊心服口服，愿意来忏悔，愿意来改过。但是即个马拄办官运正亨通。日正当冲，啥物物件摕到伊的面前，若毋是拢化无就叫把甲臭尾大是因为伊有孝伊妈妈为着要伊妈妈的病，若无对道来讲，他也不见得。为什么讲不见得？伊知影道好，但是知影好，参真正要来行这个道，还是有差别。虽然伊要摕迄个黄金，摕450宝的即个菜要来管理，但是即个面讲啊真清楚迄是安那看的是真济，但是迄可能是安那伊的1000倍之一的尔，1000分之一啦，伊的1000分之一的尔。但虽然是1000分之一，但是至少表示有迄个诚心啦我们还是不否定他当时的这个善心，不否定他当时的这个善心包括伊要麻烦着这个这个张亚轩甲介绍着这个媳妇安尼拢要搁找这个学校内底这个老师，表示一人的这个良知良能还搁存在，人的良知良能还搁存在，这也就是讲一个有福分的人。虽然伊的福分可能就是伊过去是所受来的，但是一个福分，咱讲这福字心就怎么样？福字心灵，有福分的人，伊的心的迄个灵感，灵感，伊是较灵敏，所以伊想要来做布施，想要来传好事。但是咧，终究是安那，这所讲的终究是一个习性终究是一个习性，还是不大，终究是那个习性还是不大。所以一观出来，遐黄金参土地只是1000分之一的尔，表示伊是真长期在做这个代志，真长期在做这个代志。所以头先咱问的问题是讲，是安那王凤仪，要甲妈妈讲病，但是却无去考虑这个麻烦。咱昨就是讲道法什么？自然，道法自然。有达到强行的时候，不是可跟不可，不是可跟不可，包括王凤仪，伫进前。拄着一个叫啥物名？咧为着即个办女儿学的代志，对方甲伊讲这女儿学免安尼落去处理结果王凤仪讲这是你讲的这是你讲的，结果你爱甲拿，结果你爱甲拿，王凤仪几乎他所用的方式都是类似这样的方式，但是伊有认真拍拼咧推行女儿。无当作讲，都拄着困难，无就紧跳走，没有，伊无跳走，伊只是安那换一个弯，用另外一个方式，行另外一条路，伊共款落去处理共款落处理共款的办，但是伊绝对袂安那，袂去通这个锐角出来，伊袂去通这个锐角出来，所以这是伫咧讲伊为虾米甲伊妈妈讲病，甲即个马路办伊妈妈讲病，
版来讲的真严厉，有讲着足严厉的话，并唔是甲考考，并唔是甲考考，只是甲考考，伊可能唔是遐尔啊来，错刀下来，伊的头一直甲撸甲变过，无啦，没有，他还是依然在以道理方式，所以这个马督办才会了解讲，哇，恁内底吕老师，会有这个啥物啊，有这个分辨，会要来带这个吕老师来做这个修改，所以表示有甲讲，是有甲讲，只是听袂，好啊。另外就是咧讲这个童话这个童话头早咱小美咧讲的这个童话这个童话确实是是咱上歹去插讲咱定咧讲心咱讲这个心咱内心的心咱的灵，参咱的自信的心，心灵心咱真歹去分讲，这到底是咱的心念振动的，抑是咱的自信所发端的，抑是咱的灵感所去感觉，真歹去为什么？因为它怎么样？三者一体。实际上，你讲伊无共，它就是相同，甚至是同化的但是他的话里面是咱的感觉迄个话而不是真正那个怎样？所以真歹去真歹去解的所在，真歹去以为的所在是这个童话，是这个童话。咱真侪这个观念。真侪习惯，真侪咱生活中的这个常态，咱足歹去甲发现讲有啥物问题的所在，我都较侪年几十年我都生活都拢安尼，几十年来我的做事方法，我的观念，我食的物件，我种。就是拢安尼，我讲话就是遮大声，你要叫我改，我哪会改会落？这是我的本性。咱你刚咧讲，顶礼拜咧讲，这就是我的本性。这个童话这个物件伊就是咧遮，所以为什么在咱昨咧讲鱼象、离象、鱼空、离空咱昨咧讲不管是枪也好，不管是空也好，认真讲来，咱拢爱，但是咧理的内底一项真趣头早咱讲善良心实际上咱咧看这个经典内底，咧研究这个物件实际上无非拢是要找出咱每一个人咱的这个先天的这个自信，咱的自信，先天的自信，咱的自信咱的这个先天自信内底真正就是清净无量，真正就是清净无量，就是清净无量。但是，敢咱讲清净无量，佫惊咱每一个人落于这个坑内底。所以为什么讲现一定爱讲妙？现是坑，妙是用。为什么讲现一定爱讲妙？因为在这个自性内底，咱讲自性，伊是真广泛，伊是生生不息的。伊会生生不息伫咧倒位？是在意义的现象，在意义的。只是这个玄妙的展现，参咱本身心念的启动无共，所以后下认真讲的，这用后下讲的安尼分这只是足粗的分法后下进前我讲的如果咱每一个
心，咱每一个即个先天自性，即个本性的即个玄妙，即个妙用起端起来，妙用起端起来，伊绝对安那，绝对改，绝对可以改，绝对可以归于无为。当咱感觉即个妙用，即个心念，即个方法出来的时阵，当咱感觉袂使改，当咱感觉伊一定爱安尼的时，那安尼，即个物件就是安那，就是咱的心的去。是安那，这个做得对的代志，吼，这样物件，佛经内底讲的，就是爱安尼，啊是安那，你讲即个物件，安尼就是安那。就是咱心的作用，而毋是咱自性的迄个。这也是头拄仔咱咧讲的即个童话内底吼，咱真歹去困的所在。看看，伊是符合着即个先天自性内底，哦，咱讲即个啥众生，哦，啊，即个自我众生，看起来是像经典内底所讲的，要来利益众生，但是吼，真趣味吼，趣味的代志，毋是伫咧即个事情内底，应该安尼讲啦吼，较袂一直读落去吼。趣味的代志，毋是伫咧事情内底，趣味的所在。咱本身，咱的心性，这个起端，心性的这个起端，但是心性的起端会记吼，这个起，参咱赛跑一边起，迄条起跑线迄个起吼，是无共款的，是无共款。咱的心念，1分钟，甚至1秒钟内底。拢会当噼里啪啦，啊，亲像即摆电脑共款，哦，即个程式0101安尼，哦，到底已经进到几个什么数元几个迄个出去啊，哦，迄个心念到底已经叮当几个出去啊，哦，真歹去，哦，去预估，真歹去核算，哦，所以伊的起，即个心性的即个起端，即个起，哦，是伊个起跑线来起。这个气是安那？是咱本身是毋是拢会当恢复到咱上原始迄个先天自性，也就是清净自性，也就是清净自性，这才是上美妙的。毋然，敢若咧讲的，吼，咧讲的毋是敢若代志尔，吼，毋是敢若讲咱的什么方法还是什么，吼，包括咱生活之中，咱对咱的另一半，咱对咱的囝儿是谁，咱对咱的生活内底，咱的事业内底，种种方面的一切，实际上拢是共款，拢是共款。那头拄仔，咱玉山兄所讲，毋是咱教囡仔，是囡仔教咱要安怎做事。囡仔教咱要安怎做事，是这项代志教咱要安怎回归到咱本身咱的先天迄个清净自性内底。这项代志到底来应着咱的时阵，这项代志发生来应着咱的时阵。到底咱的心念内底，咱是起了着这个啥喜怒哀乐，咱是伫咧这个受想行识内底，咱到底用倒一个五分来对这个喜怒哀乐？这才是真真正正咱心性内底迄个觉知见、甲知见内底，咱的迄个心性。先天性是迄个起端，迄个起端，哦，会记吼，起端的起，预备赛跑，哦，迄条起跑线，哦，
起跑线就是，我一开始就是安尼，我已经冲啊头前，但是我的点一考，咱毋是咧讲这个点，是每一个拢爱恢复转来甲咱。这是伫咧童话内底，童话里面，咱来去做，我讲一个童话，既然伊是童话，就表示咱的心，藏这个心，这个胡什么啊？胡慧远，伊即马所做的代志，参与伫下所做的代志，伊嘛已经出来，已经分配出来，伊嘛已经分配出来。我嘛是安尼啊，我嘛是安尼啊，已经分配出来。但是边仔人咧看一清一楚，边仔人咧看一清一楚，只是伊就共款，可能其他的人。可能因骂家的人，亲像即个矿泉水共款，伫咧即个窟啊，即个乌，即个污泥内底，即窟乌汤啊内底，伊食一罐，伫遐咧加内底。即个胡慧云是亲像即个手机细细角角，是像即个杯安尼，伊嘛是共款伫遮咧加伫遮咧。伊感觉讲我嘛是还佫细角的，我也无参与共款。但是咱看，实际上伊是拢伫即个学堂内底，已经同化内底，已经同化内底，伊嘛有理解，伊嘛有理解。想想，看看别人的故事，想想自己啊！咱什么事，咱被同化，不是被别人同化，是被咱的习惯，被咱的习惯，被咱的习性，被咱的个性。比咱的观念，甲咱同化，甲咱同化。所以为什么在修持内底，咱讲离着时中，拢爱修在咱的这个关系，时时刻刻拢爱当回光返照，时时刻刻拢伫咧现清发这道，这才是真正修持干所在，修持干所在，所以套出啊，咱实际这个正言法师所讲的，时时安那都有心啊，好来。常来读书会，咱要搁读一批咧，来邀请。